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左楠。今儿我们给大家做一个纯治愈养眼云吸鼠的视频。画面中的耗子呢，是我们家的当家花旦花魁小姐，品种是叙利亚仓鼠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金丝熊。花色呢，属于藓斑中的黑眼线。因为眼线的繁育，它有一个概率性的问题。就是你很多窝都不一定出一只品相特别好、特别对称的，所以说价格会相对贵一点。这只我接回来的时候是380块钱，基本上算是国内这种金丝熊这个领域里面最贵的一种了。如果你想要去拥有这么一个稀有花色的熊的话，前期一定要做好一些功课。首先就是要从靠谱的人手里买。很多现在是养殖场在繁育，因为这个东西需要概率，而养殖场是最好搏这个概率的，毕竟它基数大。所以说很多市面上的一些卖家，他其实并不养熊，他只是其中的一个代理。所以当你锁定了一只熊，你觉得它很好看，想要买的之前，一定要向卖家索要这个饲养环境的视频。并且要保证这个熊在满月的时候，它的体重是大于60克的。有的同学可能不太懂这个养殖场和这个家养的鼠出来差别，它会有那么大吗？主要是会有2点差别，一个就是性格，第二个就是体质。我们都知道这个熊它是一种严格独居的动物，它是有非常强领地意识的。科学繁育的情况一般会在21天的时候把公母分开，并且在满月之后把每一只小熊都分开，这样会最大程度上的减轻它们这种打架的行为，以及它们会更有安全感。这样的熊就是玩家拿到手里的时候，是它会心很大，就不会那么敏感。一般情况下是这个样子，而养殖场通常都是。N 多 N 多 N 多鼠同时放在一个大笼子里面，就是什么自相残杀这种事情都是经常会发生的，所以说它们时时都处于一种自保和应激的状态里。这样的熊来到家里之后，它会防范心特别的重，甚至它会有咬人的情况发生。第二点就是体质，在养殖场那边，它们可能喂的这个饲料，并不是经过这些科学配比的。而且因为环境不够过关，这些鼠多少都会携带一些狮尾病菌，即使它们用一些药物给控制住了，你拿到手里的时候它是活着的，但是可能就是那个药效过了之后，它这个病菌卷土重来，这个鼠子依然会暴毙。所以衷心建议各位有这种接鼠计划的同学，一定要选择靠谱的玩家繁育鼠。我们看视频的时候可以感受到嘛，一只衣食无忧、没有太大生存压力的这么一只熊，它所呈现出来的精神状态是很放松的。在它不做这种防备和抵抗的时候，你去上手也好、互动也好，就不会有什么风险。你看它很好奇的样子，还过来亲了我一口。对动物来说，袒露肚皮会是一种有点抗拒的事情。刚接到的鼠子，在跟你不熟的情况下，还是不要做上手的尝试。等到它熟悉你的气味了，你再去玩弄它的肉体，它就不会有太大的反应。我突然发现这个发言好像有点渣男，我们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我做这个视频没有写稿子，所以就想到哪儿说到哪儿。有一些知识点没有讲到的，如果我想起来的话，我会在后面的视频里补上。然后，如果你们有想问我的问题呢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最后想说，就是养了仓鼠的朋友，请不要因为这个有鼠疫的传闻就草木皆兵。人工繁育的鼠是不会有任何感染源的，因为这件事情要把鼠扔掉，就像你怀孕了要把猫扔掉一样。人类的偏见真的往往绝大部分都源于无知。鼠生不过短短2年，你善始善终对它负责到底，其实不是什么难事儿。在做出任何决定之前，请你至少去了解它。一拍脑门子就得出来一个荒谬的结论，是很致命的。
说的我倍儿生气，下期见啊，拜拜。